要的地方。去进食园，对，安静的进食园，进食园。温度10度吧。哇，那樱花开得好漂亮啊！是樱花吗？是进食园，到进食园。
孝亭原名池亭，是蒋经国先生纪念慈母而建。哦，慈孝亭。风景很漂亮。啊，好漂亮！这边可以看到名池。高林下可以看到明池，上面看下去可以看到明池哦，啊，好漂亮啊！对呀，漂亮。好，离开慈孝亭，继续沿着书阶梯往上。这边就比较少人走吧，轻开比较多。原始。先绕一圈吧。快木小区。来到曲水亭，里面还有流觞亭，一个亭人造景。名池中插上红块枯木之做法，乃呼应名池周边山林枯木耸立之自然景观，营造太古禅木的景象。同时，名池西北方之皮斗山壮士比两，相形之下，名池仿佛为面，枯木仿佛为笔，形成一种类似风水上吉祥的格式，为深山中带来清奇古怪的情景。名池，好，我们先绕一圈吧。
很多鱼啊，好大只的嘞！那个锦鲤很大只啊。蕨类生长茂盛，有18棵38属50种以上的蕨类生长系统，所以称为蕨园。好，我们往这边出去，这有个出口。